您好，北京巡视组吗？对。是这样子哈，我想跟您反映一个情况，我麻烦您就是花3到5分钟的时间来听听我给您讲的事情。怎么称呼您？我姓曾。怎么称呼您？能听到吗？我姓曾。曾是一个多音字，也是曾经的曾是吗？这个怎么这么小声？喂。您好。能听到吧？能听到吗？可以，您姓曾是吧？姓曾，对。曾就是曾经的曾是吗？没错。您的名字呢？曾柳妹，柳树的柳，妹是女字旁，眉毛的眉，武媚娘的媚。好。您下面有什么问题？是这样子哈，我是一名这个公司的职员，也是这个企业的一个就是说我们余年会的一个会员商家。我相信可能最近几天呢，我们可能很多会员都会打电话到这儿来跟您这个反映一些情况。那么我今天所说的这个事情呢，可能有点不一样。我也希望就是说我们的会员以后能够尽量少的来打扰到您这一边所以请您仔细的来听我讲这个事情。因为昨天晚上我到现在我一宿没有睡觉，昨天晚上我非常非常的难过。那么这个事情是这样子的，因为昨天晚上呢，我收到了我一个朋友的电话，他说他的先生在国外就是可能自杀了。那么这个是一个什么样的事情呢？他原来呢是一个经理但是因为可能是创业后面的遇到了余年会，由于这个余年会的关闭，导致他的精神失常，承受不了压力之后呢，本来其实在经济上其实算不了什么，但是因为这个精神压力受不了了，所以导致到对整个人自甘堕落，包括一些很多这个是说一些暴力一些这样的一些行为就是到处搞破坏，所以导致到整个家族就受到了这样一个伤害。那么这个事情呢，所以现在就是说出现了这样的一个悲剧。那么这个故事呢，我又说的一个什么样问题呢？就是说其实在这整个事件里面企业倒闭了，事业没有了，金钱失去了，其实这些都是小事，因为人在一切都可以回来，但一个人的精神一旦倒塌了，那么可能就是对整个家族的一个灾难。所以这一点呢，我们希望您能够通过这些故事能够传递上去，让我们的国家知道我们的百姓是处于一个什么样的现状。这是第一个事情。那么第二个事情让我很难过，也一样是一位家人，这位家人我没见过面，但是他由于相信我他跟我打了这样一个电话，他说我已经到了生命的尽头了。因为是什么事呢？他家有2个癌症的病人，他的妈妈更严重，目前已经放弃了治疗，而他本身也有这个问题，但是他一直都不对任何外人去说导致了1个月几千块钱的药他吃不起，一直在撑着。一个很年轻的人到现在他已经撑不下去了。一个企业家，一个拥有很多很多财产的一个企业家，因为这个事情，所以他今天走到了这样的一个田地，连孩子都是借高利贷。您知道吗？在这个事件里面其实跟我没有关系，可是我每天收到这么多令人哭泣的故事，我忍不住参与其中，每天这么多泣血的故事。您知道吗？他们每天不停地写信，他们很多阿姨他们不会发邮件，他们就叫我帮他发邮件。我看着他们一个个的故事，你知道我的心有多痛吗？我说阿姨，写信没有用，因为他们不会看。他说不会看我也要写，我已经写了1个卡车的信了，我也要写，要坚持。
还有的家人，我发现他一直都在吃土豆，吃了2个月的土豆。我给他红包，他都不收。他说土豆很好吃，可以减肥。他们就是这么熬着，这么熬着。我们的国家到底在干什么？在干什么？我知道，我们知道，改革是需要牺牲的，老百姓愿意理解，可是它是有终点的，不能这样无休止的下去，明白吗？你有在听吗？真的太不应该了，太不应该了。我希望像这样的故事，我们的国家能够知道，能够听得见百姓的声音，而不是一味的采用维稳和精神的麻醉，没有用的。应该要拿出实际的方案，可行性的方案来解决实际的问题。我们国家马上就70周年国庆，而我们的百姓，我真的是讲不下去了，对不起。其实我今天打这通电话是因为受到很多朋友的委托，一直都让我打电话，可是我一直忍着，我没有打，因为我相信国家会给到这些百姓一个交代。您想想，人家一个做企业的，安分守己的做企业，就这么莫名其妙的，你把人家整个精神的低塔全部都给搞垮了，人家没有了希望，没有了希望。你至少要给到人家希望啊，对吗？你有在听吗？在听你讲话，好了，我也不想耽误您太多的时间啊，因为实在是受不了了，因为一宿真的没有睡觉，今天一整天都很难过，因为这些事情都是发生在自己的身边，自己很熟悉的一些人。我不知道现在还有多少这样的故事在演绎着，可能很多人都是打碎了牙齿往肚里面咽，不愿意去说出来，更加不愿意去得到别人的帮助。其实光从这一点你可以看到这些人的素质有多么的高。我们希望这样的苦难能够早点结束，我们不能因为那么几个贪官，那么一些腐败，而让老百姓去买单去陪葬，不应该，这对老百姓来说太不公平了，这是犯罪呀，这比多少的传销还要严重的多呀。难道他们是聋的，是盲的吗？我说不下去了，谢谢您，谢谢您的接听，谢谢，再见。